水中作月，真脸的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，功至高，抱甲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，苦称贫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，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跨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恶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中义通，说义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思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层多劫曾为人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难坐，沉吟幽众长松下。悠游静坐生也生家，去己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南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标醒虚是持，如来宝藏心中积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泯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豁达空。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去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正贼将为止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伏羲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仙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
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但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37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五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默。大师门开无永舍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寺潮汐寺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构尽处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撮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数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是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醒，多年枉做风尘客。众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。直指惟越忘失功，根进法中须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讥讽王善不能参，必欲依往争得菜。再欲行禅
知见立，我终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从